我朋友跟我讲，我等莫名的小 K 有出来一个圣诞市集耶，走，去看这有什么东西来，很热闹我来冲一下热闹。这次的圣诞装饰也太好看了吧！还有一个巨大的圣诞树，每个角落都好好拍。看那女生哦，可能是长太美了，送我这个，对吧？不会欣赏。这次的圣诞市集也有很多档口哦。我今天要在哪里花钱啊？那边很多帅哥啦，被帅哥包围住了，要让这些开心爆了。原来手指腿是能看的。啊，这个巴蒂欧真的 body 给我不错下来，哇，很 Q 哦！你是不是没有看过这可爱的圣诞人？来太早了吧？你看这些时间段了，还有 popcorn ice cream 跟 balloon 的 giveaway 嘞。不过小编还是体验到了小游戏，还拿到了圣诞扣卡，拿来打卡美滋滋的，而且还会有魔法人物游行，现场真的又好拍又好买，买礼物送人简直必来。哇，这很 Q 哎 Loxy Honey 和 Impulse Gaming 的档口在另外两端，Sugar Catty 的档口在3楼，现场还有一个帮忙包礼物的柜台，直接解放双手。你这次圣诞节哦，买东西哦也是可以换礼物的嘞。消费满一定金额就可以兑换哦。这次送的也太好看了。1月14号哦有圣诞老人的见面会耶，到时候就可以跟圣诞老人合照啊。你们也马上来逛逛吧，地址给你。